你好。嚯，漂亮漂亮，今天上来的手感不错啊。哎，你好，突进来。哎，这球很聪明啊，哎，造了一个犯规。掌声送给林书豪。开局以后呢，林书豪的个人进攻欲望很强。所以说今天他其实也是知道啊，如果是坚决，其实也是像这个。李子豪，嚯，好球，中距离啊，依然非常的稳定。篮下，你让舰队那边底线啊，今天已经漏了好几个。其实底线已经漏了好几个三分的机会。那北京队今天防福建队快攻真的是退得很快哦。胡龙茂对林书豪的犯规，就这个呢，一个可能是自己这边状态不是很快啊，就是一个就是以防守起家的球队最起码的，我不是说阵地防守怎么。林书豪分出来，这边尤度中距离，尤度今天什么都有了啊，这个篮板球不。林书豪突劳森进来，面对王哲林的防守，谁的犯规啊？王哲林五犯，应该是吹了王哲林的犯规了。要做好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没有王哲林的。难看了啊！连续的抢这个篮板球，这林书豪又进来了。俩前场篮板球，最后一上篮，全是把你这内线打穿的球，可以理解。对，咱们今天上午转的 NBA 湖人也是一样啊。而且呢，嚯，又是一空中接力。而且呢，就是说在这样一个环境之下，大家一直在封闭的话，得了28分。李志豪突破急停，中距离好球。好，那这。刘度这边林书豪急停中距离好球。哎，林书豪啊，今天真的是从比赛的一开始被扣赢了，就赢了吉林了。林书豪这球啊，给林书豪突的也是比较的轻松。对，不知道一会儿福建队第四节啊会不会使用全华班。因为像鹏哥刚才提到的这个徐明志，然后汤杰，林书豪又是中距离好球。投球手林书豪再和尤度挡拆，给空中接力打开了啊，玩起来了已经。打到这会儿抢27个篮板球是有点少了。哇，又是林书豪。哇，今天啊中距离是真准，中间这块还做了一个挺大的犹豫，但是一到考验就不进啊，一到训练就特准。7点，好，全场比赛结束，最终的北京队是在8进4的季后赛中，可以说全场比赛压制福建，最终大